3名小伙正在湖里游泳，突然一个男人被什么东西拽入了水中，但其他同伴并没有在意，以为只是男人的恶作剧。很快，湖水渐渐地变成番茄色。等到男人再次浮出水面时，手里却拿着自己的一只断脚。水里似乎有什么东西在啃咬他们，意识到危险的几人拼命朝一旁的木筏游去。可刚爬上木筏，还没等喘口气，一群长得像老鼠一样的怪物游了过来，很快便将木筏团团围住。还没等反应过来，怪物很快又全都消失在了水里。就在众人一脸疑惑时，木筏突然开始剧烈摇晃，原来是怪物在水底撞击木筏。木板接二连三破裂，再这样下去，木筏很快将会沉没。就在几人不知所措时，一只怪物突然窜了上来，好在小伙反应够快，一脚将怪物踹了出去，结果却引来了更多的怪物。情急之下，大壮果断抱起一旁的宠物狗，丢入水中做诱饵。趁着怪物扑向狗狗之际，几人趁机跳入水中，迅速朝岸边游去。等他们上岸后，狗狗已经壮烈牺牲。惊魂未定的几人赶紧跑回屋内报警，却发现电话根本没有信号。而就在这时，一只怪物悄然冲进屋内袭击女人。危急关头，女人捡起地下的小刀，直接将怪物切成了2半。谁知怪物生命力极强，即便身子断成2截，也依旧生猛无比。但女人也不是吃素的，直接举起刀子一把插入怪物脖子。怪物终于没了反应。到了晚上，几人围坐在一起商量对策。突然，屋外传来一阵异响，向外一看，瞬间傻眼了，屋外竟然围满了怪物。屋外好像有什么东西，他们不停地发出吼叫，还时不时地敲打木屋。所有人顿时间惊恐不已。就在众人不知所措时，屋内原本死掉的怪物又再次动了起来，也跟着不停地摆尾怒吼。一旁的大壮再也忍不住了，他愤怒地拿起刀子酷哧就是一下，再把头扯下扔出了门外。屋外的怪物依旧不停咆哮，大壮无奈只好退回木屋。可此时受伤的小胖因失血过多已经休克，再不送往医院，随时都有可能丧命。情急之下，阿伟和大美决定冒险带小胖前往医院救治。不料车子刚开没多远，就被一棵大树挡住了去路。阿伟立即下车查看情况，发现大树根本无法移动，他只好让大美先掉头回去，自己则步行出去寻找救援。可大美刚准备开车，车外就传来一声惨叫。大美急忙下车查看，结果发现阿伟竟然已经被大树砸死，而凶手正是那恐怖的怪物。大美彻底崩溃了，愤怒的她抡起斧头就向怪物砸去，不料怪物直接扑面而来。好在一个猎人及时出现，这才幸运躲过一劫。现在唯一出去的路已经被堵，他们只好原路返回。而此时怪物已经对木屋发起攻击，为了阻止怪物闯进来，几人赶紧用木板加固门窗，但怪物门牙尖利，很快就咬破木板钻了进来。几人见状连忙抄起工具，对着怪物脑袋疯狂戳去。就在众人戳得正上头时，怪物突然停止了攻击，原来是大美他们赶了回来。车声吓跑了怪物，现在门窗都被堵死，不远处又有无数怪物虎视眈眈。3人只好跑向邻居家求助，可没想到的是，邻居老头早已经倒在血泊之中，老太太也没能幸免。猎人检查房子确认没有危险后，决定今晚暂时留在这里。而他不知道的是，人类一旦被怪物咬伤，身体就会发生变异，一场更大的危机马上来临。这个女人扑倒朋友，手指突然长出尖利指甲，紧接着牙齿也开始脱落，取而代之的是2颗尖锐的黄金巨牙。女人竟然变异成了人形怪物。小美见状瞬间傻眼了，连忙翻身下床逃走，结果却被怪物挡住了去路，眼看就要领盒饭。好在大壮及时出现打倒怪物，这才幸运躲过一劫。逃出去的2人赶紧封死房门，将怪物锁在里面。此时猎人那边也听到了异响，2人起身查看窗外，却并没有发现异常。就在2人一脸疑惑时，突然没想到小胖也已经变异，他一口就咬下猎人的脸皮，随后一把将他举起来。小美见此情形，连忙举起猎枪射击，但子弹穿过怪物身体，却毫发无伤。小美吓得赶紧逃离，可没想到门外却被一只怪物堵住，她只好暂时躲进房间。还没等喘口气，身后有个人突然坐了起来，趁小美没注意，悄然发动袭击。吃痛的小美赶紧举起猎枪，可关键时刻枪里却没有了子弹。决然之下，小美果断向屋外跳了出去。巨大的冲击力使小美瞬间摔晕了过去，而另一边也危机重重，怪物疯狂地从地下攻击。2人拿起木棒像打地鼠一样，不停地敲打怪物脑袋。可怪物越来越多，2人根本打不完，他们只好暂时躲进厕所。就在这时，门外一只怪物咬断电线，引起火灾，大火很快就点燃了木屋。厕所里的2人刚想逃跑，突然一个人形怪物从地底下窜出，大壮躲闪不及，瞬间含恨西北。金发姐慌忙逃出厕所，
却发现火焰已经蔓延了整个木屋。更糟糕的是，周围的门窗早已被死死封住，根本出不去。就在绝望之际，突然一辆汽车冲了进来，原来是苏醒后的小美赶了过来。两人赶紧开车逃出火海，一路向外面狂奔。可老猎人也发生了变异，他举起猎枪就朝两人射击。小美为了躲避攻击，一个不小心撞上了前面的大树，巨大的声响吸引了更多的人形怪物。眼瞅着怪物们就要发起攻击，小美赶紧发动汽车冲了出去。很快，两人来到大树拦路的位置，现在他们只能徒步逃离。可两人搀扶着没走几步，金发姐突然停了下来。小美不解地回头看向她，结果金发姐却举起了手枪。原来她发现小美浑身是血，断定已经被病毒感染。就在小美极力解释时，金发姐却突然两眼翻白，浑身抽搐。没想到她自己变异了，小美只好强忍恐惧，抡起斧头当场将她了结。随后，小美拄着拐杖独自向外面走去。好在功夫不负有心人，小美终于逃了出来。然而故事并没有结束。Hey, you see that girl? Yeah, I see it. I trust you. 我是才哥，喜欢的朋友给个关注，点个赞，谢谢。